生迷们简直太幸福了，在被周深跨年的十几个舞台狂轰乱炸之前，先被新歌《浮光》和与陈楚生笙歌合作的《凄美地》狠狠地轰炸了一番。凄美的没有古风歌曲和小情歌的温柔声线，而是充满了爆炸力量的少年怒音。两个实力相当的高级唱将棋逢对手，歌域之音唱得通透畅快，听得通畅舒服，早到预测必爆无疑。说到这，不得不说一下，微博上又有人开始刻意引战，大家可以一笑灭之，沉迷听歌就好。两个人的合作都有一种矛盾的气质，即狂野又温柔，声音霸气力量，却又能让人感受到内心含蓄真诚的温柔，很是奇怪，却又有一种舒服的爽。有专业人士说，周深的高频泛音有一种在陈楚生的声音上开出花朵的美感，而陈楚生扎实醇厚的四组高音就像散开的花瓣一样，又轻轻托起周深五组高音的花蕊，这样的合唱美呆了。在小破站笙歌上传的视频，有这样一条评论，笙歌就是背景里一直雪白的白桦树，而周深就是那一片片纷纷而下的雪花，这两人结合，雪花可以自由自在地飞行，无拘无束，白桦树不争不抢，安然自若，在给雪花绚丽的飞行下保留宁静笔直的底气。谢谢两位歌者的配合，一方的自由洒脱，一方的痛苦平静，高到不懂却感觉说得极对，这才是周深正确的打开方式之一，你们觉得呢？坠落在这凄美。